自2025年2月初5，每日成安宫读经，属灵产业的经营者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《民数记》第8章第50到26节。上主对摩西讲：你着将利未人对以色列人的中间分别出来，甲因洁净。你着安尼甲因洁净，用拄起罪的水溅伫因的身躯，搁教因用剃头刀剃全身躯的毛、洗衫，安尼洁净家己。后来，因着取一只牛公仔，甲超油的幼面粉的素祭，你嘛着另外取一只牛公仔做赎罪祭。你着带利未人来到会幕前，搁聚集以色列全会众。你带利未人来上主面前，互以色列人甲因换手。阿伦着将利未人对以色列人中间分别出来，做特别的礼物献互上主，安尼因才通办理上主的事务。利未人着换手伫遐牛公仔的头壳顶，你着献一只做赎罪祭，一只做烧化祭互上主，为利未人赎罪。你着互利未人徛伫阿伦甲伊的囝的面前，将因做特别的礼物献互上主。安尼，你将因对以色列人中间分别出来，利未人就归属我。你甲因洁净，献做特别的礼物，对迄时起，因就通入去会幕侍奉。因是以色列人的中间完全献互我的，我互因归属我，代替以色列人所有的头上囝。因为以色列中所有头上生的人，也是前生，拢是我的。我伫埃及拍死因一切头上生的，迄日已经将以色列人分别做成归属我。当我经利未人代替以色列人所有的头上囝，我对以色列人的中间指派利未人，帮赞阿伦甲伊的后代，伫会幕内为着以色列人侍奉，搁为因赎罪，才免以色列人因为我群圣所有灾祸临到因。摩西、阿伦甲以色列人全会众，就对利未人安尼做。上主对摩西所讲关系利未人的命令，以色列人拢照安尼做。利未人就洁净家己，洗因的衫。阿伦将因做特别的礼物献互上主，搁为因赎罪，甲因洁净。然后利未人入去，受阿伦甲伊的囝的指导，伫会幕侍奉。上主对摩西所讲关系利未人的命令，以色列人拢照安尼做。上主对摩西讲：下面是关系利未人的规定，因25岁以上，着来会幕侍奉，到50岁就退休。退休了后，通伫会幕协助因的兄弟办理事务，毋免搁负责工作。关系利未人的规定，你着照安尼办理。属灵产业的经营者，利未人的工作是轻松是无？真侪人可能掠做利未人，免伫大日头下面工作，也免冒着风雨放牧，只要踮圣幕内轮班工作是真轻松。但是，敢真正是安尼？其实利未人的工作是粗重的，因为搬运圣幕和其中器具，
甲太精生的节，拢需要耗费体力，所以民数记第8章239到25节指出，利未人工作的年纪限伫25岁到50岁之间。若是早期伫民数记第4章第3节所记是30到50岁，50岁就会当退休。此外，利未人的工作也算高风险，因为因和祭司同款，拢必须全神贯注。若略略无细致，违反上主的吩咐，就可能亲像阿伦的2个囝同款，伫工作中直接无命。民数记第8章17节到19节，上主搁再一遍说明利未人爱代替以色列所有的大囝。上主搁将因分派予祭司做伙服侍，借着安尼诚做以色列人的礼物。中文和合本经文指出，这礼物就是为以色列人赎罪。因为安尼，利未人受分别为圣，是背负着拯救以色列民族，是毋是真圣的重大使命？换句话讲，利未人若失职，以色列人会沉沦；利未人若称职，以色列人就会得救赎。利未人通讲是以色列复兴的关键指标，因为安尼20节记载，摩西、阿伦甲以色列全会众就对利未人安尼做。上主对摩西所讲关系利未人的命令，以色列人拢照安尼做。这动作是代表献上活祭，透过生活甲工作来完成上主赋予利未人的大使命。早期台湾农村70%是佃农，每年农作收获超过半数需要缴付地主，农民生活贫困。1949年2月4日，台湾省主席陈诚伫农民节庆祝大会宣布，政府要进行农业改革。此举除了意图促进经济、改善民生以外，也试图要挽回因为28事件失去的民心。了，政府公布经地375减租条例，规定全年地租以收获量的 37.5% 为上限。政策实施了后，佃农辛勤工作，产量增加，生活改善袂少。1953年，政府阁实施耕者有机田政策，互农民生活品质提高。尽管这个农业政策受一寡小地主甲因的继承者的土地权益受损，却改善大部分佃农的生活，总是对着台湾经济转型。真侪大地主趁机会要卖土地，得到大笔资金，摇身诚侪大财团，炒房炒地，诚做社会乱象。今仔日真侪政治人物纷纷向财团靠拢，搁较是无顾农民权益，导致农田诚做无法度耕作的田地。原本应该是农田的守护者，竟然诚做伤害土地的方向。反思教会，今仔日有偌济信徒愿意献上家己伫上帝属灵产业的努力经营。咱若毋愿意传承早时迄阵分别为圣的属灵前辈的工作，恐惊会失去毋干那是可见的土地，也会失去属灵的产业。默想，若无过去属灵前辈的经营，信仰会当流传到今仔日无？
若无过去属灵前辈的经营，信仰会当流传到伫今仔日是无？咱做伙来祈祷，主啊，求你帮助我做好属灵产业的经营者，互信仰代代相传，献上家己做活祭，诚做国度子民的礼物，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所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